草木之花，可爱者甚繁。晋朝人民独爱菊，自李唐来，世人甚爱牡丹。鱼独爱莲，是出淤泥而不染，濯清涟而不妖，中通外直，不蔓不枝，香远气清，亭亭净植。菊，花之隐逸者也；牡丹，花之富贵者也；莲，花之君子者也。咦，菊之爱，陶后鲜有闻；莲之爱，同予者何人？牡丹之爱，一乎众矣。